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2月28公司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静。咱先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新北三重埔工地误破连续壁，害隔壁大楼起起。新北市长侯友宜下令停工，甲建商立即去黑名单。228事件77周年，蔡总统颁发受难者家属名誉恢复证书，要求国安单位公开政治档案。台北市动物园一只34岁乌熊生骨饲医袂好，动物园用人道方式放伊走，互乌熊免阁受苦。新闻一开始，先来关心新北三重埔一搭建案的工地，咧挖地基的时误破连续壁，昨暝害隔壁大楼起起。新北市长侯友宜去现场勘查，已经下令停工，甲建商立即去黑名单。若破空的部分有透明灌水，隔壁大楼起起的状况已经定落来啊。有住户表示，徛过受损长的状况，去年尚无得甲工务局反映过3届啊。附近厝边伫建筑部附近真烦恼，到新北市三重埔这2栋大楼头前已经明显厝一名。住户透早分析批等厝摕物件，有住户表示，去年就已经向新北工务局反映过3摆，结果烦恼代志最后也是发生了。前1个月左右，我们的那瓷砖突然就直接飞开。我们在10月1号算是第三次在反映，对，但是回复还是一样是官方文章。发生状况新建案原本要去13楼，地下3楼大楼，想要到挖甲地基的时阵，就发生连续壁破空，致使地下水甲山土流失，造成隔壁建物厝一边。好在经过规暝灌水、平衡水压，目前厝过去的状况已经稳定落来。那在这种地下水位比较高的情况之下呢，那个水压会从破洞的地方进行宣泄，宣泄的结果会连带的带动整个周遭地盘的土壤可能会有掏空或掏刷的一个影响。新北市长侯友宜2摆去巡视，除了命令建商停工，各加重处罚，也强调会甲建商列入黑名单。这个建商我们已经把它列为黑名单，所以除了我们看看他还有没有其他工地以外，我们对他们未来一定严格管制。出从案建商是做尾仔起家，资本也就1500万。这摆建案就是第一案，负责人伫镜头前也过一摆会实力，强调负责到底，后续袂阁接任何建案。这个就起家主就把那兄弟姐妹盖在一起，然后住在一起，结果就发生这个年纪币有一些瑕疵，只要他们鉴定出来，我们要负责的，我们绝对负责到底。工业统计目前总共撤离76人，也有技术被判住户检视结果，等甲安全无问题就应转去。技术工会表示，后续林准甲建物安全有关一个评估，无确实完成的时间表。记者综合报道。根据交通部公布上新的数据，去年将近40万3000件交通事故，和前年比起来是增加2万7000多件，死亡人数超过3000人，受伤的有53万9000多人。交通是愈改愈害，这也引起路权团体批评。这个查甫人并单贪紧，无过斑马线，直接过车路。经过奥多麦也无注意，去甲伊撞到，2个人拢摔伫咧涂骹。违规过车路的民众75岁，骑奥多麦是50几岁，也涉及到无注意车头前的状况。行人着深色衣服，称有查看道路两侧，未见往来行人车后，便直接穿越马路。廖姓男驾驶酒测值为0，无饮酒情事，表示当时因雨天色昏暗，没有看到行人穿越，因而肇事。另外一件是伫路口有一人要过车路，这个货车要倒来时阵去甲伊撞到。新北市这件车祸驾驶被认定是无停让行人，驾驶未礼让行人致人受伤部分，本分局依规定告发。交通的乱象真侪种，根据交通部上新的资料，2023年交通意外相比较前年增加2万7000多件，要到40万3000件。虽然死亡人数小可减少1.3%。不过也是有超过3000人因为交通意外死亡，甚至连受伤的人数拢加了4万多人，超过53万9000人受伤，增加8.1%。我们看到全年度的交通死亡人数依然是突破了3000人，并没有明显的下降。我们感到非常的遗憾以及不舍。即使如此，交通部却也不愿意与我们民间来沟通讨论，来制定新的交通政策。国内交通环境一直予人批评。这回也和行政推动零死亡联名，
批评政府无明显的作为，包括道路工程无规划也个期停，教训教育无看到改革，对视大人甲无照驾驶造成的危害也无任何措施。叫交通部要重视道安的问题，要求国土署加紧通过《行人安全设施条例》，改善道路的环境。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中国快艇并船造成2个人死亡。针对这件代志，海巡署昨暝是搁再和中国迄边的代表谈判，希望会当找出共识。有风声讲，中国要求海巡署要用书面的方式公开回失礼，付违金要人民币140万。中国国台办今仔日开记者会，唔来要求海巡署公布真相，也点名海委会主委关碧玲要伊承担后果。中国快艇并船的案件，在前一天海巡署甲中国代表团进行点化证的闭门谈判了，离被继续第10遍的协商。讨论的重点依然在追究责任，要求海巡署道歉，怎么慢慢有共识？根据了解，中国方面要求的公开道歉，可能改做书面道歉。付违金的部分已经谈到人民币差不多140万，希望可加上一寡补偿。我们严正要求台方尽快公布事实真相，严惩相关责任人，向遇难者家属道歉。我们将坚决维护同胞的合法权益，绝不允许此类事件再度发生。大陆方面保留采取一切措施的权利，一切后果由台湾承担。中国国台办点名海委会主委关碧玲，严肃批评南方到即马拢无公布真相，加表达道歉。因过当媒体连续追问讲，这3架船是毋是代志发生的原因，要怎加强执法？朱凤莲是无正面的回应，只跟他讲，这几年来已经采取各种措施，管理渔民出海作业。海巡同仁在执法的时候，知道自己也是在搏命，绝对不可能说我们的船比他小的情况下，我们的同仁会想要去撞。从事件发生以后，我也特别指示，一定是冷静理智来进行我们常态性的巡捕，海巡不会挑衅。面对中国的海上行动，关碧玲强调，海巡会冷静应对。伊若271个金厦海峡船菜，福建海警船已经侦获包括大型的船舰，其中有2台更加是装到咱的禁制水域。金门海巡队有派艇办航，并且用成功效果加广播提醒对方已经越界，要求离开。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蔡英文透早出席228事件77周年中取纪念仪式，颁发受难者家属名誉恢复证书。蔡总统表示，228事件是历史伤痕，要面对真相，才会当把这大空势厘清起来。另外，政治档案条例正式修法通过，蔡总统要求国安单位要公开政治档案，公布历史真相。亲自颁发名誉恢复证书，向受难者家属致意。总统蔡英文参加228事件77周年中暑纪念仪式，表示228事件是台湾的历史空罪，需要现实的面对真相，才能甲空罪填合，真正和解。政治档案条例修法通过正式实施，总统特别强调，政治档案是台湾历史真相的一块拼图，要求国安单位改变公开，做到转型正义。更在去年首度返还了受难者在威权统治时期因国家不法而被没收的财产，合计通过核发超过40亿的赔偿金。转型正义并非要针对特定的政党，而是因为民主政治的政府要对过去的威权统治的国家不法行为负起责任。我们透过档案找到的可能受难者已经有4114位。根据基金会统计，228事件有2327位受难者。验过国史馆透过海湾真相，提出4114位可能的受害者。对外界伫咧注意讲无加害者，司法院承认讲，因为社会对加害者的共识还阁无够，认为228违法执行者应该负责。为228事件受难者默祷1分钟。副总统赖清德是参加台南228纪念活动，慰问受难者家属。伊讲228事件是台湾历史上国家政府所犯的上严重的错误。为了要让台湾每一个人拢照会到日头光，
伊就任总统了，会推上团结国家人民等3大工程。对于228事件的反省、检讨，互更加侪人会当了解228事件，这个事件本质，避免任何一个人对228的误会。赖清德强调，会继续平反国家所犯的非法工作，并且扩大对政治受难者一个家属的照顾，同时会调查公布真相，和社会会当和解重生。记者综合报道。1947年发生228事件，自当时各地头拢有严重的官民冲突，全台湾拢有受难者和失踪的人。即阵中华县政府为着要纪念先进的牺牲，都伫中华228纪念碑头前办追思典礼，甲受难者的家属献花致意。伫这个悲剧受苦的家庭，求你带互因安慰甲快乐。由长老教会牧师带领祈祷纪念追思228事件的受难者。今年是228事件77周年，当时台湾各地头拢有爆出严重的官民冲突，其中中华也有侪的失踪人口甲受难者。中华县也伫中华228纪念碑头前举办追思典礼。大家共同来追思这段悲伤的历史的同时，嘛象征着讲咱人拢有平等发言的这个权利，而且拢爱受到尊重，爱受到聆听哦。咱也应该爱汲取228历史的这个教训，避免重蹈覆辙。县长参受难者家属同齐献花，甲代表和平的花放伫纪念碑顶悬，纪念先人的牺牲奉献。受难者家属嘛希望大家会当去认捌228的历史，做伙守护台湾的民主自由，建立和平的社会。咱会当去谅解，嘛会当去包容过去这个历史，但是希望未来啊，咱会当汲取过去这个教训，咱会当好好面对这个事件，后摆莫阁发生。好，但是大家会当共同建立一个和平的社会。我的误解是无辜受害者，阮兜领到符的资料，都捐出来做基金会，咧奖励阮误解所读过的学校。我感觉这嘛是真有正面的意义。中华县政府2020年伫中华县立图书馆头前设立228纪念碑，嘛是中华头一个官方设的纪念碑，纪念先人追求民主自由的牺牲奉献。今年的追思典礼专程用弹头合掌代替掌声，气氛庄严重重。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立法院新会期起稿，国民党因要推动的法案，包括互中国籍的配偶入台湾籍的年限为6档，缩短做4档，这引起民进党立委的批评。因为中国毋但派军机来扰乱，最近金门海峡的问题嘛还未解决。这个法案有国安的疑虑，医界嘛伫网络发起联署反对。这短短2天，都有3万多人去联署。立法院展开新的会期，国民党立院党团公布这个会期优先的法案，其中包括推动互中国配偶摕到咱国国籍的年限，为6年缩短到4年。因为最近中国军机真接扰乱台湾，加上金厦海峡冲突加悬，引起外界讨论。陆籍的配偶，他们也一直不断的都在争取。那其实没有成为中华民国的国民哦，对他们不管在就医或者是平常日常生活当中，都有一些困难。当我们看到中国不论在海上或是空中都强行的蚕食鲸吞，步步进逼，国民党为什么偏偏要在此时此刻推出这样一个伤害台湾人民情感而且破坏国家安全的法案呢？毋但有国安的疑虑，医界嘛烦恼给保资源洪南山使用。台中定称病院医师杜成德2日发起网络的联署，呼吁暂缓。短短2天已经超过3万人联署。人力极度不足的情况，光是应付现有台湾需要就医的人就已经非常吃力。那这个时候又看到，就是说希望增加或者是说缩短，让更多人可以到台湾来，就是去这个一起共同共享这样子的这个医疗资源的情况，很多人当然就会有担忧。陆籍的配偶在台湾的家保情形，大致上是先取得居留文件，然后6个月之后加入健保。陆籍从6年缩短为4年的话，那么对目前的这些陆配的加入健保的资格上呢，大致上并没有什么影响。
吴思瑶强调讲，中国对台湾施压，各方面改变现状的时阵，这个法案提出的时间点是真敏感，有国安的疑虑，而且涉及中国配偶甲外籍配偶权利公平性无对等的问题，呼吁国民党立委都爱听社会声音，考虑国家的处境。记者综合报道。市面顶悬有低价物质苏丹红的环境粉，甲相关的产品，包括黑米线、菜脯饼，拢爱落价。食药署也宣布，3月初一开始，只要验到苏丹红，都爱停止进口。婚姻检方去敲源头的厂商正成公司，查到斗六厂四过研发处长含研究人员，明明知影原料问题，煞偷改报告，把这环境粉卖出去。检方问询了后，负责人含员工是2万到150万交保。若四过研发处长是放羁押禁见。检调查队联合婚姻关卫生局，将这一箱的产品大封条查封。涉案的制成公司所销售的红辣椒粉，被查出含有低盐的物质苏丹红。检方立即发动搜查，约谈公司的高层。检方调查，制成斗六厂研发处长等人，原料进口了送 SGS 食品实验室，有检验出苏丹色素3号。明知影原料有问题，严过为了要顺利出货给全联，竟然篡改报告，生产4合1的调味粉。为求将公司之4合1调味粉贩售给某大卖场，竟变造实验室之检测报告。经过核实了，姓陈的负责人一个经理等人，以2万块到150万交保。研发处4过处长是羁押禁见。苏丹红风波代志愈闹愈大，特中食安处搁再查到全市163间全联门市顶通路，自新华食品所买来销售的菜脯饼加白辣椒棒，拢含保险公司有问题辣椒粉的成分。有效日期是2026年10月12日的问题辣椒粉留下。前面所有的问题辣椒粉以及相关产品都已经下架停售，并持续回收中。食药署统计，到2日为止，下架封存的辣椒粉加产品超过21000公斤。食药署这么建议要加强边境的管理。违规情节比较重大的，添加不应该添加、不可以添加的东西，就想要看看，直接一发现就从一般抽屉直接跳到把那个厂。国外的制造厂把它禁掉了，顺利的话3月就可以上路。食药署讲，以后食品进口只要验出有毒或者是有害物质、难产或者是假冒，就算是初犯，也建议直接禁止输入，上近3月开始实施。记者综合报道。通货膨胀物价悬，想要买厝是愈来愈恶拼。根据上新的统计，去年平均贷款有785.1万。贷款的存额平均是605.1万，这2项拢是历来上悬的纪录。不过因为厝价抢悬，民众买到的厝煞是愈来愈细间。大大细细卖厝广告都挂在路口，为咗减限，佫是用接管小便所来做推限的主流。因为在高通膨、高物价时代，民众若想要买厝，有算是愈来愈难。对，太低了，都会做一些家教或是打工来存钱这样。大家一般来说都是领薪水，但如果不是说有一些系统或是额外增加财富的方式的话，物价就是这样子。所以本质上我觉得没有差太多，你一样是跟以前比起来一样是越来越困难。都是因为预算有限，不少买厝的人买厝时阵，拢会将房贷贷款贷好贷满，佮透过长年期贷款这方式来减轻压力。根据联合电信中心上新的统计，112年全年平均房贷金额785.1万，房贷余额平均是605.7万，农创统计以来新高。啊，不过买厝的面积却愈来愈少，去年第4季买厝面积比181年同期衰退1.74%。全年平均比起来，比去年减少1.5平方公尺。房产专家就解释，在单平气势带动厝总价之下，愈来愈多买厝人，干会用买小便所来减轻家己负担。
在利率的表现上面，因为8月份新青安的导入，那把整体的利率环境的水平把它往下拉了，所以会呈现所谓的上高下低的情况。因为房价往上走，可是民众的购物能力是相对比较有限的。那在这个状况之下，就只能够锁定总价去选择，那这也就造成了民众在购物的面积上面会越来越小。展望今年房市，市价深认为下半年开始，全球整体经济有过政治降息期，加上自2024美国大选年有机会推出降利息，刺激经济顶压力。国内央行无论是对咧降利息，房贷利率拢有向下下调的空间。不过目前买方支持日头依然正足，未来房市爱去观察。记者综合报道。为了要招更较侪外国学生来台湾，留点台湾食土豆，教育部鼓励大学设立新型专班。亲像原地大学就针对印刷电路板的产业去泰国招生，唔那边学费，每个月佮补助1万块。介绍工学院的基本资料，说明化工佮材料系的特色。原地大学伫去年底到泰国的农业大学为申请新型专班做准备。我们虽然起步晚哈，但是我们对于泰国的一些学校其实 connection 是蛮好，而且都是在前10名的学校。让2个月半，原地大学的团队搁一届到泰国，4天内要到泰国农业大学等4间学校招生。专班主要是锁定印刷电路板的产业，希望会当找到英语能力美院的学士后或者是硕士班的学生。强调2年课程拢免纳学费，每个月阁有1万块的生活补助。训练上除了专业的知识，还有他也加强了这个华文的沟通。我现在需要说做横向的上面跟下面的沟通都要能够做，所以我想说这个部分会跟以前非常非常不一样。除了招优秀的外国学生，嘛希望会当保劳动力。包括原地大学在内，有44间学校提报113学年度新型专班计划，拢总要招122班2264人。第一年就是印尼、菲律宾、越南，因为这3个国家本来也是我们目前生源比较多的国家，所以我们优先在这里设基地。那这个基地其实都是在协助各大学。教育部表示，2月26已经通知学校，提供合办清单，和每一个海外基地来进行共同招生的准备和规划。因为部分学校的计划书内容阁需要修改，最后核定的人数有计会伫3月底确定。记者台北报道。来关心国际消息，罗西亚国内有一个人权运动的头人，因为伊谴责罗西亚拍乌克兰，转获法院判刑2年6个月。另外，已经过身的反对派领袖纳瓦尼，伊的律师伫莫斯科碰抓，目前已经放出来。俄罗斯人权运动倡导者奥罗夫伫咧被铐手铐时阵，捌讲判决显示我的文章精准而且真实。伊谴责俄罗斯攻打乌克兰，被指控伫专栏批评败害俄国的名声，被判入去关。检方讲伊的行为显示伊对俄罗斯的政治受分。Когда-то идут вспять назад. Уже от 20-го, 17-го и 16-го года. 离开时阵，包括西方国家大使馆代表在内支持者，拢拍波甲伊鼓励。Ist er sich hier für die Menschenrechte eingesetzt hat, frei gesprochen hat und dafür jetzt 2 Jahre und 6 Monate ins Gefängnis muss. 奥罗夫也是1989年成立，不伫咧2022年摕到诺贝尔和平奖的知名人权团体纪念的领导人。因的理念一直拢是捍卫言论自由，并且记录苏联时代领导人斯大林等人一直到即马的侵犯人权的行为。纪念这个团体要互俄罗斯当局认定是外国代理人，伫2021年被迫解散。总统普京真侪主要的反对者或者是批评者，若是掠去关就是走到国外，有一寡人是已经死亡。像伊上大的反对者纳瓦尼，16伫咧监狱内面服刑的时阵就突然间死亡。27纳瓦尼的律师杜布科夫伫莫斯科被短暂逮捕，要被放出，但是伊并无说明原因，只敢讲这妨碍伊律师的职业。顶礼拜纳瓦尼的老母公开呼吁当局，甲因后生的尸体还予伊。迄当阵杜布科夫就来斗3天。公司新闻黄文玲编写。美国总统拜登才打讲，一礼拜内加沙地区都会当伫穆斯林的斋戒月期间暂时停战。不过，即摆情势恐惊阁真歹讲，因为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伊引用美国的民调，
讲真侪美国人拢支持以色列，反对上早停战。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引用哈佛大学美国研究中心甲民调咨询公司哈里斯的民调，强调伊一直拢伫咧抵抗各方面较早结束加沙战争的压力。伫即马即个立场已经得到美国公众的大力支持。שמראה ש82% מהציבור האמריקני תומך בישראל. כלומר, 4 מתוך 5 אזרחים בארצות הברית תומכים בישראל ולא בחמאס. 纳坦雅胡讲即话话，国加上哈马斯，一个为了停火伫咧做中人的卡达所传出信息，拢互美国总统拜登进前所讲的，相信一礼拜内加沙就会当伫咧穆斯林在改革期间停火，并且唔知有影无影。من ناحيتنا ليس لدينا جديد في هذه المسألة، الجهود كما قلت الجهود مستمرة وترون جميعا الاجتماعات ما زالت جارية وكل الأطراف。哈马斯即马正伫咧依照第三顶礼拜五伫咧巴黎停火调停会议来研究谈判细节，停战的时间先限定做40天，按算一礼拜伫咧卡达会有结果。有消息人士讲，哈马斯即间来释放部分的人质，毋是全部，来换几落百位巴勒斯坦的犯人，并且要求扩大对加沙的人道援助，也个要求以色列军队撤出这块灰地。哈马斯高级官员讲，拜登话讲了伤早，因为双方也未达成共识，而且一个差不多多，停火也个以色列撤军的问题，和这项协议一直拢无法度确定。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做服务业的7万2百亿。美国有一个金融家 Gassman 已经过身啦，伊93岁看守，即阵宣布要捐美金10亿，差不多是代表316亿，予纽约的爱因斯坦医学院。用来支付所有医学生的学费，这是全美国医学院有史以来收到上大度的捐金。That my late husband, David Gottesman, left funds in my care that allow me to make a gift to you. I'm happy to share with you that starting in August this year, the Albert Einstein College of Medicine will be tuition free. 近代普声看过爱因斯坦医学院董事会主席鲁斯戈特斯曼的声音，日后伊宣布捐10亿美金，合代票316亿，予爱因斯坦医学院。医学院官方网站指出，这是全美国医学院收到上大的款项，学生有希望摆脱学贷负担，同时引起更较侪经济条件受限的优等生就业，对学院医学研究发展将有帮助。爱因斯坦医学院成立69年，在纽约上山车布朗克斯区，迄所在医院早产死亡率高，是纽约州上无健康的地区之一。纽约时报指出，大笔的慈善捐款大部分捐予较富足的曼哈顿医学院所。戈特斯曼在1968年加入爱因斯坦医学院儿童评估控股中心，在学术障碍领域正专门，要做医科临床教授。这年来也做董事会成员，参加申请学面试工作。伊甲已经过身的翁婿，第一曼哈顿投资公司创办人大卫·戈特斯曼，当年捐钱资助医学院。爱因斯坦医学院一年学费将近600美金。纽约时报引用学校的讲法指出，将近50%学生毕业了后负担的债务超过20万美金。在纽约市其他医学院毕业生当中，有共款债务的新进医生人数占比无到25%。如此的胜绩，让爱因斯坦医学院加做纽约第2间无需要付学费的医学院。2018年，纽约大学先宣布付医学院学生的学费。公司新闻张淑芬报道。镜头转来到国内，中华溪湖顶礼拜路边有24丛树仔互偷着，21丛是确定死亡。想袂到园林嘛有4丛树仔互撞空，叶仔嘛点起，可能嘛是去互人偷叶仔。公所已经报警察要抓人。园林大道顶悬的路树树身向撞空，树叶仔拢已经冷起。当地民众通报，有4丛臭青仔的路树拢向撞3个空，宽大约3公分，深15公分，怀疑树仔向恶意毒害。民代是批评不肖人士的行为真恶质。民众就先发现枯萎，然后往下看的时候就是有凿洞的痕迹，那就会怀疑说是1个礼拜前的西湖那边的事件差不多。这看起来是一个专业手法，但是蛮恶劣的，因为路树并不会影响到行人。彰化县溪湖顶礼拜才发生有24丛路树向北皮或者是注毒液，
树仔医生勘查了，确定21丛已经死亡。城市甲观光发展处犹原伫咧掠凶手当中，无想到园林市也发生烧成的事件。市公所赶紧伫咧树仔顶悬挂告示牌，公告破坏树仔的相关形迹，而且已经向警方报案。那我们勘查的结果，发现到有4颗水黄体，均有被不明人士凿动3个洞。那现在树的一个状况都有一些枯萎。那第一时间我们勘查以后，已经到园林派出所去备案。市公所强调，这个路树树龄大约10年，根据中华关树仔保育自治条例规定，侵害毁损路树会当处5000块以上5万块以下的罚款，恶意破坏也触犯刑法毁损罪，相当会使处2年有期徒刑。呼吁若是有路树妨害到居民生活，会使向市公所申请刷走。记者中华报道。云林土库最近发现真侪区番白田叶仔徛黄袂大，请食物医生来看，确认是刺尾这种病虫害造成的。因为今年春天较无好，这刺尾才会拖甲遮尔凶。原本会当收成的番麦，慢落来剔开一个看，番麦粒毋若无把甜，有的甚至阁打冷气。最近云林土库有农民发现虫害真严重，所以叶仔打冷气，番麦袂大，面积有扩大的现象。都进前迄几年的时候，毋捌拄着即款现象啦。啊，今年我看的大多数拢有啦。头一栋700-800斤啦，1分地啦。啊，即马2分地才收1600几斤尔。安尼差偌济？差2/3啊。有农民表示，番麦种植成本较悬，今年拄着即款的虫害，用药仔防治效果有限，才会通报土库镇的公所，甲食物医生做伙去到园林勘查，确认是刺尾的虫害伫园林咧传播病毒，呼吁农民伫危害初期要正确用药。管理的阶段灌溉、施肥还有防治一方面、3方面拢要做一定的改善。希望讲相关单位来重视这个问题通常若春雨来那有落雨就会甲迄虫卵啦是伊的成虫冲走。因为今年气候较干燥，较无雨水致使这个繁殖大量繁殖。土库镇的公所表示，最近天气干燥，适合刺尾生炭，农民需要把握时机防治。公所也会持续注意刺尾虫害敢有扩大面积的现象，呼吁农民若有虫害的损失，会当先记录通报，维护相关的权益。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立动物园有一只乌熊，已经34岁，算是阿公啊。不过最近因为这只乌熊生骨刺，无法度叮当，也医袂好。所以动物园落尾用人道方式放伊走，互乌熊免阁受苦。昨动物园公布这个消息，真侪民众拢真唔甘。因为后脚行动不便，行路真慢。这只乌熊是台北市立动物园34岁乌熊阿公，伊的名号做小熊。伊差不多3个月时阵，去互善心人士送去台北市立动物园，伫保育员的照顾之下，慢慢大汉。老了后，嘛亲像其他侪回动物同款，出现骨刺、甲高血压等等的症状。在24号那一天的傍晚，我们照往例要把他带到后场去休息的时候，他不愿意进到后场，那反而是一直往壕沟，也就是远离后场的方向前进。那一天晚上，他还是可以自己行走的，只是说看得出来非常的吃力。台湾动物区的区长讲，小熊伫24的时阵，动作比较爱真出力。加长工下半身无法度刷叮当，检查了后发现伊因为两骨的骨刺去得到神经，致使行动无方便。这个治疗要是无较好，考虑已经侪岁无适合开刀，决定以人道的方式互伊去，嘛互伊莫遐艰苦。就是蛮可惜的啦，但是跟林旺走一样嘛，就时间到了总是会离开，走完他的这一段的一个生涯。一定艰苦的啊，你要人要一条命啊。一定咱若交咱人共款意思，一定过身的艰苦啊！民众知影这个消息，拢感觉真唔甘。园方表示，捌甲照顾过保育员嘛，感觉真悲伤。了后会伫台湾动物区的乌熊展场彩排啊，甲民众说明小熊白死的消息，互民众做伙笑脸伊。记者综合报道。有一个乌克兰的查甫人，因为俄乌战争，就带某囝驶船到国外。去年11月底，经过台湾海峡的时阵，船歹去，就停伫台中港。后来移民署甲斗3工，转到台南安平港，互免钱修理船。这个乌克兰查甫人心内是真感动。
去年底乌克兰一口罩3个人为着要闪战争，驶船去国外避难，不过要去菲律宾的时，却拄到船故障，紧急停台东港求助。伫移民署等单位协助之下，紧急改办短期签证。去年12月底转去台南安平港修理船。因为其实他们都到了韩国，但是因为船已经大漏水了，他们只能够向南，因为这个天气关系。第一个是漏水的问题，第二个是整个大轴螺旋桨都有问题，所以都超过大轴。等待船修理好势这段期间，台南市政府也提供引导一口罩3个人生活所需要的物资。主要我们可以提供一些比较急难纾困的部分或者是还有一些生活物资的部分，还有是一些如果有需要一些民生必需品的部分。因嘛结合民间的资源，包括大个所在提供网卡，解决因伫台湾通信的问题。面对镜头，一口罩3个人，嘛甲台南市府说多谢。Every step is Taiwanese people help, and every step Taiwanese government help. And every time it's very the best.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everything. 船漏水的所在已经修理好势，船大也搁咧修理，因为后续搁要用2个月的时间驶过太平洋去加拿大，所以上重要的海水淡化器搁咧找零件来源。记者综合报道。高雄港是大港，除了蓬莱旅运中心，搁有一个高雄港旅运中心，去年才拄启用。未来因应2只邮轮拄好拢要入港的情形。今仔透早是头一届有2只拢靠港，拢总有3300旅客来台湾。白色的邮轮慢慢驶进来港口内底，我靠伫旅运中心边啊。高雄旅运中心去年3月初6启用了后，28第一摆迎来双邮轮靠港。透早8点外到的是9点35栋的挪威宝石号，刷来9点到的是动手卡色大约6点6栋的里维拉号。So far, it's beautiful. I love it. Very modern. I like it. Yeah. It was. It's perfect. So organized. Yeah. Very organized. Yeah. And the port is really nice. I really like it. 游客陆续通关入境，有人好奇看到原住民歌舞表演，有人赶紧去柜台问旅游相关资料，规路拢有工作人员伫边仔引导。去吃丹丹汉堡吧，很久没回来了。这也是我第一次搭到就是有台湾航线的邮轮，要不然我之前的话我们都是在美国，它动线蛮清楚的。这摆高雄旅运中心一道接台2只邮轮，总共大约3300个旅客。为着确保通关顺利，旅运中心出动2倍的人来支援。同时2艘的邮轮挂靠，我们同时启用了1楼跟2楼的通关区来迎接。那我们的 CRQS 的同仁都有在加强人力来支援。那目前整个通关效率都是很顺畅的。游客伫中心外口排队等咧坐客轮车，港务公司表示，2只邮轮会伫下晡离开前往基隆港。7月才会阁有双邮轮靠港，就即摆的经验，嘛会使检查中心的通关效能，确认是毋是需要改善加强。记者陈环宇、陈显坤高雄报道。台湾性别的教育爱自细汉开始，屏东县南边国小甲旧便所改造做性别友善便所，是屏东县内头一间。壁面花草佮结合人文景致，互囡仔上便所的时会当自在袂夹脚。今日便所会当看到屏东南边车头的站牌，涂骹佮画出铁纪录的景幕。另外一边的壁面也有海洋生态的花草，这是屏东县内的国小第一个性别友善便所。这是专门给男生使用的这个站立式的小便斗的厕所。那打开门后呢，它就是一个这样男生使用的小便的这个厕所。好，那我们这边呢是男女通用，男生女生都可以使用的蹲式厕所。便所的门开起，内底有互查甫放的尿兜仔，加较压贴，也有男女通用的马桶，互囡仔便所的时，无论要久、要徛，也是要坐，拢在人介意。另外，也有新设的无障碍便所，方便有需要的学生。以前的是没有无障碍厕所，现在有无障碍厕所，因为有的人不方便。以前的这个厕所它没有门，但还是会有隔板，可是现在的变成说有门就比较安心一点。我们学校这一座性别友善厕所是屏东县第一所性别友善厕所。我们要让小朋友来学校，他要上厕所是非常安心，是非常有意愿的。南边国小便所改善工程，毋但考虑到使用者的需求，佮结合在地人文景致的设计，互性别友善教育对囡仔国小的时就开始定根。记者综合报道。
虽然台语是咱的母语，不过目前全部拢用台语创作的表演团体，伫台湾犹阁算少数。为着要鼓励更较侪团体加入，文化部推出计划，要互表演团体申请补助。这其中也包括请台语指导的费用。有台语的剧团和母语的团体拢认为讲，请专业的指导来调台语的发音、腔口、翻译，会当互相斗开求进步。请真足看，风台要来啊！为着要鼓励更较侪表演团体投入台语创作，文化部推出鼓励表演艺术台语主流化计划，要互表演团体来申请补助，其中嘛包括请台语指导的费用。长期咧做台语剧场的罗利亚剧团表示，台语演出要调发音、腔口等等，这拢是真专业的工课。首先嘛是爱需要翻译，就是台语老师会教阮的剧本翻做台语，但是有的台语演员是会晓讲袂晓看，所以就爱录音互因听，练习，排练的时阵老师伫边仔看，安尼较会有较好的品质。伫文化部的补助计划内底有提供建议的台语指导名单，母语团体认为这是必要的，因为目前多数的表演团体基本拢是用华语书写才来翻做台语，不过嘛着兼顾语言的艺术性，因后要投入台语创作的团体，着爱重视品质。理想的情形就是会当对这个历史加语言文化这方面需要有较专业的人士来参与，语言嘛是一种专业就是这拢应该爱去推广的观念啦。亲像顶礼拜六文化部举办的台语 flow 生活节，有一寡剧团用华语演出的比例占多数，互母语团体和民众真不满。文化部表示，目前全台语演出的团体也真少，所以政府才会推出补助计划，嘛需要大家做伙来鼓励。咱来尽量互以早无咧用台语的团体，因嘛会使开始练习来用台语，这部分嘛，请咱所有的台语团体会当来加合作，大家来鼓励因。然后文化部针对计划内底要求作品的台语比例上无爱60成，有台语剧团就建议爱调悬，台语专家陈鸿辉嘛认为伤低，应该一届调悬向100%目标实行，才袂讲凊彩斗斗咧，就要应付这60成的条件。记者卢尚如、林秀凯台北报道。公视台语台头一届推出音乐的实景节目《菜鸟啊变变变》，来看6个未晓音乐的一群少年人，安怎透过老师的引带，伫365点钟内做回生活，做出一条家己的歌。恁6个人来做伙完整的一条歌曲。365点钟。要安怎用365点钟，互6个音乐菜鸟完成一首歌呢？台语台音乐实景节目《菜鸟啊变变变》6位成员当中，有大学生，也有爱豆团体成员。经过导师的带领和20多天的团体生活，在过程中间有唱嗨嗨的时，也有流目屎的时，因到底会安怎写出家己的乐谱呢？虽然会哭会翻会冤家会甲我呛，会想要归去当定大歪做，但是呢，因这个年纪有的迄个热情。会原来甲因经过啊，迄条歌算讲是因头一回啦，因拢感觉足满意的啦。我个人是无安尼感觉。节目除了为大家带来快乐，嘛呈现出少年家靠因的热情和活力，让大家看到音乐对联开始产生的过程，嘛希望将台语歌曲特有的吸引力来感动观众。听很多台语的这个摇滚乐，其实都是年轻人对于时事、对于台湾的历史文化有自己独到的见解，然后变成流行歌曲为大家传颂。其实就是我们这个新的时代的一个声音。不管你是甲当作是娱乐的嘛好，当作是学台语嘛好，会当互咱观众朋友会当有一个真快乐的时间来欣赏电视节目。菜鸟啊变变变是台语台第一个实景节目，会对3月初7开始放送。除了电视以外，嘛会伫 YouTube 网络播出。希望讲透过实景节目，让大家听到少年家的声音，嘛看到台湾囡仔的热情和活力。记者林秀凯台北报道。南投有2个特产囡仔，自高中开始就对拍纪录片真有兴趣。学校特别介绍因加入台湾看见家乡推广教育协会，坚持逐年拍一出特产纪录片。即阵，伊2个人也登到德山办雅典，和乡亲分享精彩故事。
不管是小盖100年拍地店的故事，也是记录德山孙郎的辛苦。这一出搁一出的纪录片，拢是2位德山囡仔杨倩文甲林永德的作品。因对国中开始接触影片制作，这届想要伫故乡办影展，甲德山乡亲展现因这几年来的心血。我们都是竹山长大的小孩，然后我们从国2、国3的时候，一直累积到了高2、高3都还有拍，然后就是今年毕业的时候，我就觉得说，哎呀，拍了这么多片，可是竹山人都没有看到，是觉得有一点可惜。一路看着这些竹山的小朋友他们的成长啊，其实我们还蛮感动的，就是因为他们其实这从他们国中的时候到他们现在高中已经要上大学了，但是他们还是坚持要做这件事情。其实今天会有这个展览呢，其实我们也是希望说他们可以圆他们一个梦。因为庄卡学校的囡仔是真罕的会当接触到影片制作，学校特别小改杨倩文甲林永德加入台湾看见家乡推广教育协会的计划，学到真侪翕影片的知识，嘛，互因对镜头内底更加入目家己的故乡。是影像给我们一个契机去认识竹山这个地方。我觉得至于后面为什么会想要再拍，其实应该都是出自于对土地上人事物的热情。两个囡仔拍拼，甲协会争取伫故乡办影展，虽然头一摆真紧张，不过乡亲的支持和肯定，嘛，互因希望未来会当继续用镜头记录德山精彩故事。记者综合报道。社群北大面册已经满20周年啊！即马毋但和朋友分享生活，也有人用面册来买卖物件，行销品牌活动，甚至是找头路。互无共年会、无共需求的人，拢会当使用。发展出一种新型的数位商业经营模式。由凯瑟维克将手机镜头对准家己农场的羊仔，翕因古早的模样。这几只羊仔是31岁由凯瑟维克管理加州圣塔克鲁兹高区农场的吉祥物。因的相片也引伫卖商业真受欢迎，也因为面册由凯瑟维克的农场除了串联本地社区小农，也对海外农牧市场扩展服务。And so I did like with the groups, I was able to find more local connections, but also just like resources from around the world on things I'm interested in. So like I get to talk to market gardeners in Switzerland, right, that I wouldn't otherwise be able to connect to because we're all part of this group. 真侪创业人利用面册开发扩展，带动销售量。这创意的建模卖上遐是21岁泰国大学生拉米芳发挥设计卡数的所在，以设计小弟仔造型建模，透过卖上遐将吸引率转化做商品销售量。I knew that there were a group of people which is like keyboard enthusiasts who really into keyboard. And I start by design my first keycap and like post in the group to see how people think about it. And like people seems to like it. 18岁汉莫甲真侪少年人共款，用 IG 甲 Snapchat 甲朋友联络。伊讲面册亲像老大人有丰富人脉，因透过共同朋友的功能，找到兼职、带囡仔工作机会。Every new generation has a new platform that they use, and Facebook is well versed with the older generation. 面册已经20年，开创的社群文化彻底改变真侪沟通甲互动方式，也创造新的商业经营模式。公司新闻张淑芬朋友。300多年前，西班牙有一只船伫加勒比海沉落去，风声讲这只船顶头有价值超过6000亿台币的宝贝。即马哥伦比亚政府宣布要落去海底找。若西班牙、玻利维亚，佮有当初发现船的美国公司，嘛拢想要分一地。要抢宝贝的所有权。船只残骸内面设计拢是银角啊，佮有大量的灰啊。这只困伫加勒比海海底有3世纪，船顶疑似有200亿美金，超过6000亿台票珍宝的西班牙沉船圣荷西号，最近搁一摆变作国际焦点。哥伦比亚政府23宣布讲，会投资750万美金的经费，对圣荷西号做探勘和打捞的作业。Lo que le queremos decir hoy al mundo es, queremos dejar como legado de este gobierno el cambio, las capacidades para que los niños, niñas y jóvenes colombianos puedan tener elementos de investigación en patrimonio subacuático, una ciencia o un área del conocimiento que no ha sido desarrollada con especial énfasis en el mundo.
圣荷西河伫1708年要登来西班牙的时阵，伫加勒比海的港口卡塔赫纳附近，互英国军队拍甲沉去，船顶600多个人，敢若少数人活落来。哥伦比亚2015年发现伊的残骸，学界分析了认为讲，圣荷西河迄当阵是要登去进贡，检判船顶有大量的黄金、白银和翡翠这贵重的宝物。不过哥伦比亚政府强调讲，顶船顶贵的是伊的历史价值，毋是钱。因暗算春天要开始探勘，第一阶段会先派水中机器人伫水下600公尺，确定倒一寡碎片适合提出研究。Ustedes saben, los materiales son muy frágiles y necesitamos garantizar que los procedimientos y los protocolos de conservación estén lo suficientemente desarrollados para evitar perder o tener algún tipo de incidencia negativa frente al contexto. 拄则好起来有困难，阁有法律和外交争端爱克服。事实上，各国伫2015年发现圣荷西河了后，就和几个国家针对保障的所有权陷入法律的争议。西班牙认为讲，保障伫西班牙的船顶当然都是因的。玻利维亚的原住民是指出讲，西班牙人伫10世纪强迫当地的民众开采贵金属，保障应该是原住民的。阁有一间美国的大陆公司，讲是40当前就发现圣荷西河啊，有权利来得到保障。哥伦比亚政府目前是和玻利维亚的原住民达成共识，会向部分财物予原住民，而且和西班牙来讨论双边协议。另外，美国的大陆公司是已经提起诉讼，要来抢圣荷西河的经济权利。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译。天气玻璃仔，做伙来看下半晡的温度。北部地区18度到23度。中部地区17度到25度，南部地区21度到29度，东部地区20度到27度，外岛地区11度到21度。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下晡新闻，我是陈怡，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